森林小木屋。然后今天这个就是他的家人，我随便找的。这个就是我们刚才去买的，所以这个就是他的家人。你有没有看到？他是他的家人，他是他的家人。你看，有他妈妈，他姐姐，他哥哥，他爸爸，他都有这些。他是弟弟，他最小，他是 small。然后这里面有很多东西，它只有这些而已，它只有这些，所以它很少东西，它里面全都一点点而已，所以它里面全都没有东西，它里面只有这一些而已，所以它里面没有人，所以它里面只有一个人，所以我们要买他买了这个房子就要买这个人配在一起的人，因为他一个人他没有爸爸妈妈，所以我们就要买这个。好疼。那等下你要打开。好了，拜拜。那我们要来开箱给大家看。等一下我们要来开箱给大家看。好，打开。这好难开哦。哇，这个是他的东西。小，要来组装喽，准备开始组装了。哇，好大哦！哇，打不起来，就这些，好小。它超级小的哎，你看它超级小的。是它里面什么？喂，是它哎，它是它，跟你讲，它是它。你过来看螺丝呀，这空虚，这么贵。再打开一遍。我们今天开了，是我们要来看第一个。你要帮忙剪片头了。这个超难开的，这超难开的，这个我都会了。哇，森林小木屋的家人来了。旁边有个说明书。对。我帮你。你先开这个。我们现在就要开了，看这是东西。你先组装，我帮你开。你先组装，我帮你开。
这是他们的家。对呀、好弄的，这也放在。哎，妈，你看这里。这是他们的碗，这个很珍贵啊，不要弄坏了。太，你说太。这样子。我才刚刚弄好，等一下啊，我还没弄好哎。好，等一下我们就快做好了。等一下。它的东西是放在外面的。啊？放在外面。我说想放在里面呢。它楼梯要放哪？放这里，你们爬上去。对啊，好好玩哦，这样好像很好玩哦。啊，架子呢？没有架子怎么挂？放在这里，东西。超靠棉花糖的，我来弄。那我们这样子，人家才看得到。是哦，这太难弄了，这超难弄的。一直掉来掉去，又放在这里烤棉花糖，好难哦！哎呦！这个照相机超难用。这个不放，不让放。我不知道这个放哪个哎。桌上。不要放哪好了，我们接下来就来玩车喽。这些都是等下的人哦。妈妈，刚才那个弟弟呢？在这里。好，他们的家庭都来了。好，我们要来玩喽。我们要玩的，我来教你们怎么玩哦，这超级好玩的哦。它这里有一个这个可以这样子打开。哦。然后没有，它可以打开，然后呢这样子爬，我要爬溜滑梯，咻！太好玩了。这不是溜滑梯，这才是溜滑梯。它有那个可以放外面，它有很多个溜滑梯。
这是放在外面下面的对吧？哎呦，这里可以收东西耶，对呀、这里可以打开收东西耶。对呀、你要介绍一下哦。然后才要来玩的，咚咚咚，好咚咚咚，哟，然后他要来爬上来喽，楼梯嘞，到底被我乱放。然后爬，哎，在哪里呀？在这里，这么放，哎，可以耶，哎，不是，电话放这。好啊，我是妹妹，这个是妈妈。爬，嘣，爬下来。我是大人不能玩，只有小 baby 才可以玩，小朋友也不能玩，只有小 baby 可以玩。不蹦。好好玩呢。他也可以玩那球，他也可以玩这个。上面是他可以玩这个。那是小 baby 的，小 baby 可以玩。这个他可以玩一点点。爬。我们是焦糖猫咪。我也是焦糖妈咪的。他也是焦糖妈咪。你有没有看到他是爸爸？这他你的。然后弟弟在上面玩的，然后把妈妈烤食物，是谁弄掉的？不知道。好，我们就跟他们说拜拜了，我们要自己玩喽。